我工作室伫五楼，我做物件一楼扛到五楼，啊，扛着劈声啊，响着啊，哎呦，劈一声，嘿，啊，就我就当啊惨啊，哎，一支卡萎缩啊，倒嘿倒卡边只卡低啊，倒卡边只卡低，哦，好好好好，我唔捌看过一个人吼，安尼笑头笑面对头欢喜甲袂，你知影你散发的迄款很阳光的能量。嘿，偌大你知影无？哎呀、啊，我感觉讲，哇，那有人会当活活到安尼，这么快乐，知足常乐啊，对啊，讲起来是，咱也无法赚太侪钱啦，嘛未要死啦，所以咱快快乐乐活就好啊。对，有什么公里有一站嘛？这个啊，圣公有一点酒精沉迷，就是。脑袋用光了，脑袋用光了、啊、想说要靠酒精看能不能再发展出一些东西啊！啊结果还是自己安尼，还是自己，是是是，哎呀，做因为做电影配乐压力就大啦，就大哈，对。啊，一年就能搞两三张唱片嘛，啊，所以很多压力就等于给他自己头个硬扛起啊。对。啊，所以一的以后我就开始就，创作者以那个创作枯竭的时阵，足恐怖的吼。要休息跟各爱各一项，哎，还个恶心的物件，对，还个吸吸，嘿、啊，一定啊呢，无你硬讲伊就无啊，还个一项就是，你这个物件写好，这阵物件写，这个时阵写的物件哦，无写上侪，你写上侪，你甲你后日写物件会雷同嘛，啊，所以你一定要有一个，咱讲的写完那就袂记的，哎，啊个可以。系啊，啊，所以我真少听我家己的物件就是安尼。是哦，你唔听哦，我大家拢在听你的。无，你买有较早影子啦，你听。哦，叫看你行。对，我爱讲听啊，我写我家己重复过，你无注意啊。你听我是怎样？对。就刚才我即摆几头都较早风格拢无同对无？我阿你唔叫注意对无？够赞，够赞。系啊，其实阿江西吼，那大家唔知啊，虽然伊看伊安尼，即个笑头笑面吼。所以像伊的这个啊腰啊，一直都受伤，三十几年啊，脊椎啦，我骨盆腔嘿，加这下半身，哎，是安怎？是安怎？莫更轻去接着，有一间我来车的漏水，啊，你三十几个时阵车漏水，啊，物件规个团的乐器拢伫迄台车顶漏啊，啊，我工作室伫五楼，我做物件一楼。扛到五楼，啊，扛着劈声，啊，响着，哎呦，劈一声，嘿，啊，就我就当啊，惨啊，哎，规个走进去啊，哦，啊，响着讲伊无好啊，嘿啊，哦，啊，即马是留下什么后遗症？后遗症就萎缩啊，一支脚萎缩啊，倒嘿倒脚边只脚低啊，倒脚边只脚低，哦，好好好好，嘿啦，啊你若手忝拢会足疼的，暗时啊困嘛爱落啊，嘿。啊，我就一天一定爱，同少爱两届，早暗爱泡烧水，伊才会放松。哎，对，哇，你真艰苦呢！啊，困的时阵会影响无？会啊，那会。啊，困免啦困。啊，困免啦困。哎，找到一个姿势困去。啊，脚翘起来。脚翘起来。哦，好。哎，找一个姿势啦。啊，坐会使未？坐未使坐伤久啊。嗯。系啊。除非酒啉落啦，即摆应该无啉啊济啊啦，无啦无啦无啦，哇哦，系啊，暗时啊要困之前有啉一杯两杯安尼尔啦，嘿，辛苦呢，唔知你安尼，啊你开多开，会使做应该就真欢喜啊。即阿江西啊，我哩有一工哩啊广播电台甲访问，啊我受伊啊影响足大诶，啊啦，伊我讲我毋捌看过一个人吼，安尼笑头笑面对头欢喜甲袂。你知影你散发的迄款很阳光的能量，迄偌大你知影无？哎呀，我感觉讲，哇，那有人会当活活到安尼，这么快乐，知足常乐啊，对啊，讲起来是，咱也无法赚太侪钱啦，嘛未要死啦，所以咱就快快乐乐活就好啊，对，我。你讲我偌好命，我透早起来，我就讲啊，今日早起要食啥？我就按淡水河边无吼，网咖大稻埕啊，稻江妈祖吼啊，石牌啊吼啊，淡北头啊，
诶，淡水安尼，沿路看倒一间大好食啊，偌好诶！你我我人生是安尼啊，阿边上班啦，对不？啊，一工行，我一工行到两万步嘛。啊，哦，两万步，一定固定两万步。哦，两万步真多呢。啊，你报几体力啦？因为你表演三点钟嘛。对。啊你彩排三点，你来六点钟就体力啦。啊。啊，你六点钟你就到两万步，一万步无够。两万步吼，两万步应该有十公里有哦。有啊，差不多。哦。超过超过超过差不多啦，超过差不多。你像这个天都行到六龟窟关，没有。啊，你特工找无同个所在行，嗯，啊哪行哪绕，哪行哪绕，啊我写歌拢按你灵感拢按你来啊，哦嘞，所以我你行到就是赚钱啊。他年轻时学北管、南管戏曲，四十七岁那年来到恒春，跟国宝朱丁顺花了七年钻研乐琴与恒春调，学艺有成。不是拿去做流行乐，而是回到故乡北投传承。因为我回来北投教会，其实我们两个心，那个时候心情是很低落的。但是我有发觉完，就算讲剩一个，我嘛爱教，我就当兵啦嘛。乐琴教室学生从个位数，如今已有上千人。每年大家一起当志工，从光影设计到场景布置，出钱出力办民谣祭。陈明章坚持将北投打造成乐琴重镇的念想，还有一个原因，他一直将冲绳的民谣文化视为愿景。僕が生まれたこの島の歌を僕はどれくらい知ってるんだろう。陈老师以前有去过冲绳吗？那冲绳他们有自己很重要的一个乐器叫冲绳三线琴，那冲绳三线琴在当地就是属于就是你只要是冲绳人，你就算不会弹，你也可以听着那个音乐去唱歌。那所以陈老师他有一个希望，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把乐器发展成我们台湾人自己的乐器这样子。来听陈明章老师的汉三和。唱山河找天涯，人生畅快一杯饮，饮者留其名。莫失志找友志，莫离志找希望。人生咱来甲伊颠倒并，输赢咱来甲伊颠倒并。今日看我占山河，总看太平洋。占山河，动心门，我要做翻滚的一人。